安播普通话足球快讯。2023年2月9日，丽云领衔30加岁入球榜，德转盘点了本赛季五大联赛中30岁以上球员入球榜，其中罗拔、丽云、杜夫斯基14例西甲入球居首，尼马达施华、利安努美斯、卡连宾森马均在列，以下位具体榜单。一、罗拔、丽云、杜夫斯基巴塞14球。二、阿利辛、迪拿卡西迪、里昂13球。三、维森宾耶达、摩纳哥12球。四、尼马达施华、圣日门12球。五、祖斯路马图、艾斯宾奴11球。六、利安努美斯、圣日门10球。七、洛迪、高摩兰奴、列斯联10球。八、卡连宾森马、皇马9球。九、波扎伊格利西斯、贝迪斯9球。十、伊亚高艾斯伯斯、切尔达9球。感谢你收听安播普通话足球快讯，感谢你的支持并订阅我们的频道。